今日姊妹大家平安，真感谢主。其实头拄仔咱的师会，伊讲的嘛无毋对，拄仔好看咱今仔日的圣经才有相当大的关系啦吼。所以头拄仔伊念了的时阵，我马上去甲看吼，事实有影，上帝的殿甲偶像是无相款，总是咱信主的人，咱爱甲主建立一个真要紧的关系，是安怎？因为有真侪人当作上帝殿甲伊拜偶像是共款，只要我有来教会，甲我的生命就安怎，就有关系，就会帮助我。但是来到教会无相款，信主的人来到教会，就爱将伊的生命甲耶稣基督甲咱的主上帝相见面。所以伊头拄仔特别，互咱虽然看毋到，但总是我感觉上帝有伊奇妙的意思吼。有机会你若要遐看起来，伊头拄仔所念的迄段圣经章吼，真有意思吼。牧师伫即个所在真欢喜，咱会当搁一摆伫这圣的主日，咱做伙当坐倒，甲咱主耶稣当坐倒，嘛做伙守即个主日。牧师真期待，望伫今仔即个圣会中，咱每一个甲主见面的兄弟姊妹，有几个重要的态度，咱会当做伙来念吼。咱做伙念吼，来。每一摆的聚会，我拢要看做上重要的聚会。意思讲，毋是干那今仔日圣礼顶，是每一礼拜拢诚做真要紧，对你的生命拢真要紧。第二，这是全家会当做伙参加的聚会。即马社会现代真侪有益，所以每礼拜日你的囝儿可能会甲招来讲，无法度啦，妈妈，我要牵我的朋友出去啦，吼。所以全家做伙时间，你会当甲你的囝讲，爸爸妈妈，拄好刚好即个礼拜日早起，做伙来敬拜上帝的时间，你陪爸爸妈妈来，所以这是真珍贵吼，真好的时间。第三，咱做伙念，每一摆我参与聚会，我要专注伫主耶稣为我下罪，甲伊的教导，好，咱来专注，我们要专心。专心仰望在神耶稣基督，在每一次我来到他的面前，我的生命因为他的话语而得着救赎的生命，这就是神给我们最好的教导。愿上帝嘛会当赐福咱今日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咱每一礼拜拢做伙用这款的心态甲态度来遵守，咱做伙压头来祈祷。全能永远我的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。互阮伫你平安的恩典中，来到你面前敬拜阿罗你。感谢你伫今仔日的圣会中，阮今仔日欢欢喜喜，全家聚集，做伙来标记你的时。愿阮逐人的心拢专心阿罗你，互阮的生命拢通因为你奇妙对阮生命的所做来欢喜快乐。主啊，愿你圣神伫阮的会中。用你的话语来充满阮的内心，带予阮信心甲盼望，祈祷恳求，靠主耶稣名来求，阿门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每一个人的生命一生的中间，拢得甲人建立关系，你有相信无？你有真侪时间，拢咧甲即个世代世上的同事咧建立关系，甚至。咱伫即个世代中间，无形中家己就会产生一个叫做势力的物件产生。比如讲，我伫我的囝儿，我的囡仔叫做细汉吼，我就祷告已经伫伊的心目中建立一个老爸的势力。什么势力？伊爱听我的话，吼，我嘛期待伊会当听我的话，所以我会当感受到，这就是一个势力的产生。所以，这是一个无法度通去否定的一个事实。但是，当这个势力伫咱的生命的中间，人甲人的中间，甚至咱甲上帝关系中间咧产生的时阵，咱就会开始咧讲，什么是上好？假设即摆伫咱的社会中间，当然囝儿咧长大的过程，伊读什么款的学校，会当安怎？哦，袂歹。伊会当有什么款的学历？哇，袂歹。甚至咱的国家、咱的家境、环境、自力，咱拢会甲看做势力的好甲歹。各位兄弟姊妹，甲主的关系有无？我感觉也有啦。伫教会内面，无形中你会看见一个人的生命经历，
甲主的关系。当一个人的生命，伊的造物，甲我的无啥相款，你会发觉伊甲上帝的关系嘛无形中咧产生无相款的势力的产生。所以就兄弟姊妹，今仔日的圣经节，特别互咱有一个真无相款，也是一个真重要的生命观念，就是过去咱按照咱人的看法咧看人、认捌耶稣基督，但是今仔日的圣经节安怎甲咱讲？伊讲，所以对答以后，阮无搁再按照人的看法咧认捌人，虽然阮曾经捌按照人的看法去认捌迄个耶稣基督，但是我无搁再安尼。保罗伊搁一摆用即款的心境，咧甲哥林多教会兄弟姊妹讲起，各位兄弟姊妹，今仔日圣经节17节到18节讲，如果有人伫基督的内面，今仔日吼，咱有真侪有3个咧成人的洗礼，一位咧做更新礼。牧师嘛要期待咱已经洗礼过的兄弟姊妹，咱搁一摆来审视咱的生命，审查咱的生命。伫咱的生命中间，如果若有人伫基督的内面，伊就是一个什么人？新造的人，伊是一个新创造的人。所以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你看，拢变做新的。这是新日本的翻译，伊特别强调，你看，各位兄弟姊妹。我毋知影你有咧看待你的生命哦。我看，我的生命无共安尼。我毋知影你有咧安尼去精心咧注意。你明仔日姊妹，新日本伊特别强调看着讲，你看，这拢真做新的啊。所以你明仔日姊妹，这的新的拢是出对倒位？是你家己的能力吗？毋是，是出对倒位？出对上帝。伊这着什么？这着什么人？借着耶稣基督，使我们怎么样？与他自己和好了，所以弟兄姊妹，今仔日牧师用一个主题，甲主有一个和好的关系，毋是单单你的避讳。和好的关系必须咱爱做伙共同倒转来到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头前，知影主啊，我愿意认我的罪，求上帝你帮助我，互我会当做一个真要紧的积分，叫做啥物？和好的积分。什么叫做和好的积分？就是讲吼，这个积分吼，赐予咱大家，咱每一个人拢爱安怎？拢爱遵守。所以我不晓得在你的家庭里面有没有和好的关系，因为你是一个信主的人，因为你是一个倚靠主的人，所以牧师真期待，咱每一个放教会兄弟姊妹，中一同工甲我本身。咱拢得爱做伙伫咱所处的环境的中间，加做一个拥有和好积分的人。意思讲，这份职分不是我牧师的责任，也不是长职同工的责任，而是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。我们一起说，和好的职分与我有份。来，我们一起说，和好的积分甲我有份。好，和好的积分是甲我有份的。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有责任，拢有这个责任。有真侪人介意活伫过去，你可能会感觉讲啊，这就是过去发生什么代志，会知影我同一个青少年在分享，我讲猫咪人是安怎，当初是你带来，是安怎这个少年人是安怎伊无法度通搁继续来。伊甲我讲，因为我同伊做伙，伊会影响到我。我就咧思考，伊若影响到你，还是害到你哦？会敢若是哦，伊就是因为会害到伊，毋敢搁继续甲带。但是你要知影，好好的积分有伫咱的身上无？咱有责任呢。老师甲这个学生讲，甲咱的这个青年讲，你不要跟这个人常常在一起，他会害人。因为有足侪德家啊、罗马会因为安怎？伊带来这个查某囡仔安怎？乌白讲话，哪害到伊，哪会惊？但是弟兄姊妹。咱会因为别人咱所带来到伫教会，伊会互咱有歹的印象，互咱的兄弟姊妹有歹的印象模样，咱就安怎？后摆我莫搁带这个朋友来啦。敢是安尼？毋是呢，咱有积分，咱有责任，每一个人拢爱有这个责任，因为圣经安尼甲咱讲，叫咱着爱袂记咧后壁面的事，着爱头前安怎？
努力面前。腓立比书3章13节到14节，来，我们一起用华语来念吼，你哪会使念台语嘛？我要紧吼，来，听你啦，我无掠家己已经得到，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袂记得背后努力向头前的事，向着那目标竭力尽力去追求，为着咧得到啥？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所调我往顶面去的奖赏，意思是啥？你若要伫主的面头前得到主看做是好和尽忠的萝卜，你就爱安怎？你就不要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，你要相信你不断的在往前迈进。下面下是姊妹，礼拜四的时阵，牧师伫家里的聚会，阮牧师和大家一个讨论的问题，叫做你愿意为主尽力做啥物？阮伫迄个小组的分组的中间吼，有一个88岁的一个长辈，伊咧分享，这个长辈长老伊咧分享讲，过去上帝安怎样伫伊的经济上的软弱，无论伫伊的欠缺，上帝拢安怎甲伊补足，甚至赐福伊。甚至互伊服侍的能力，上帝也赐给他了；服侍的能力，上帝也赐给他了。但是咧，伊讲牧师啊，你讲我即摆愿意为主尽力做啥物？其实上帝已经互我，年老我已经无力通做啥物。只有我有一项代志，就是为着我的家庭，为着教会，为着我的子女，会当献上祈祷。哇！我感觉这是一个真要紧。伊愿意尽力将上帝互伊一生体会的生命的道理、真理、活命的话安怎传互伊的囝儿，传给他的儿女。所以留兄弟姊妹，咱的生命着爱亲像安尼，咱会当尽力有做做啥物？真简单，今仔日的主题，咱搁做伙念一遍。咱想安怎？甲主安怎？有好好的关系，所以吼，这真要紧吼。留兄弟姊妹，咱过去，咱若过去较早有真侪歹、失败、无好的事，甚至种种成功、得胜，拢应该爱放做后壁哩。注意哦，我毋是讲叫你袂记得哦，我叫你爱藏伫后壁哩，迄顺序啦吼，顺序啦，你爱藏伫后壁哩。重要的是爱将遐物件转化做感恩，转化做上帝所予你的祝福。所以你爱去分享，你爱去见证，你爱去用这款的生命，你的囝儿知影。所以留兄弟姊妹，这礼拜6月28号的中昼时，咱本会一个真要紧，嘛是牧师感觉真感动一位长辈，叫做田信长老。田信长老，伊伫加拿大牧主文店。伊做早之前，前一阵倒转来离台湾，招住互遮个长辈，包括牧师，咱同工招牧师过去到伊个厝。伫迄中间，我甲伊咧谈话过程，伊讲迄是伊最后一摆，可能是最后一摆，伊毋知上帝要互伊个生命有偌长的时间。总是，伊伫个中间，我清楚知影，田信长老伊靠主的圣神的大能，建立教会、传道、布道，唯一即摆伊的病痛、痛痛中间，伊真惊尔甲我讲一句话，伊讲牧师，我足惊，我惊上帝伊无欢喜伊所做的代志。我就咧想讲，一个建立教会、传道、布道的一个勇士，我开始思考着一个人的生命，当你到伫软弱、无气力的时阵，迄种的艰难，迄种的限制。留兄弟姊妹，我用祈祷中用咱今仔日圣经内的21节，即个意思甲你讲，我带伊祈祷。我讲上帝互迄个无罪耶稣基督代替了咱，成做一个有罪的义人。你要成为义人，你要成做一个好的人，上帝看做是好的人，是爱安怎？伊爱
那个无罪的耶稣基督，你要靠着他。所以伫迄中间，我带听信长咧传祈祷，求上帝耶稣基督内底的安息的平安安怎，搁一摆赏赐互伊。所以我会当感受着，当教会正当工吼，咱的当工就讲牧师，咱有机会，望伊的家族啊，对加拿大啊，倒转来到伫台南，咱来办一个追悼会。后来牧师用一个电信吼，传去伫加拿大啊，要甲因讲，但是咱的当工嘛甲咱讲，伊搁回传一个消息讲，因拢处理好啊，伊感觉。伫世间上所流落的，我感觉牧师认为，为什么伊要做一个决定？就是我爱互无麻烦。伊感觉伫伊一生的中间，为主所做，拢是应该的。唯一会当感谢的代志是啥？是上帝。所以我感觉这是完全超乎我的想象。弟兄姊妹，有一句话安尼讲。无袂记得家己过去以往的成就，就是自高甲自满。无袂记得，你若袂记得家己的失败甲软弱，吼，你不愿意去忘记啦，吼，你无愿意去袂记得你家己的失败甲软弱，你就是啥？灰心沮丧，这项代志，这个心境，就会互你安怎？无法度通进前啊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一句话，我感觉对我有足大的提醒。我时常咧反省，敢是因为我过去我对音乐，我对我所了解的事况是啥？你到安怎？我做代志无够细节不够讲究，甚至有时当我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我就咧想讲，你咧想拢无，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？我开始安怎？无法度通进前。所以，弟兄姊妹，有真侪时阵，咱的心境就哪亲像安尼。弟兄姊妹，甲主连结一个和好的关系，有一个真要紧的关系，就是圣经内面，伫约翰福音第15章40到50内面讲，你们要住在我里面，爱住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即个我嘛就踮伫恁的内面，所以。你若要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你就爱安怎？自然耶稣基督就踮伫你的内面。你有希望耶稣踮伫你的生命中无？咱拢期待啊！咱期待讲耶稣会当踮伫咱的生命内面。但是你内心你就爱安怎？你爱愿意来亲近主。所以牧师一开始想要讲，我们要一起重视、尊重每一次我们的聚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尊重。你要尊重每一个你的弟兄姐妹，包含你带来的新朋友，他能够因为你而参与这个聚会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圣经内面甲咱讲，枝若无连伫葡萄树顶面，家己就袂结果子；恁就袂踮伫我的内面，耶稣的内面嘛是安尼。我是葡萄树，耶稣讲我是葡萄树，恁是枝，踮伫我内面的，我也踮伫伊的内面。伊搁一摆重复，伊就结侪果子。请问，咱时常咧讲基督徒爱结果子无？有啊，咱爱结果子，但是后壁讲哦，因为离开了我，恁就袂做啥物。结果子有一个真要紧的目的，就是要做啥物。你结果子了后，要做啥物？要做啥物？当然，互你的生命会当延续。你信主了后，上帝互你福音的果子伫你的生命内面，你的生命会当安怎？将这个果子安怎点落去土里，互伊长大，然后安怎继续结果子。所以，弟兄姊妹，你要做啥物，你着爱互你的果子着安怎？爱定心去思考，互你的果子开始布蝶，开始产生作用。所以，弟兄姊妹。以赛亚书第54章第20节内底一句话讲：爱扩展你长房的所在，春长你徛起的迄个门，唔通限制，着爱扭长你的锁啊！
坚固你的体啊。这咧讲啥物？咱知影帐篷吼，帐篷伊边仔我有溜索啊。我时常伫周间的时阵，头才兄弟姊妹咧分享，这帐篷的索啊，你若甲调较直的，请问这帐篷敢会知？袂知，所以爱安怎？爱伸展，要拉长你的绳子，你要伸展。我感觉吼，上帝互咱生命已经有个规矩，在座所有兄弟姊妹，你愿意伫这个所在听牧师讲道，听大家来敬拜阿乐，做伙来敬拜主上帝。这个规矩一定伫你的生命中间，但是你要安怎，互你的生命的眼界、属灵的眼光避开？这真要紧，非常要紧。眼界被打开了，这比起你所了解、单纯你现在所看到的还要来得重要。所以，弟兄姊妹，耶稣讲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、活命。若无借着我，无有人会当去到伫白遐去。”这个人，伊原底伫人群的中间。当伊若要行接近上帝，若无透过耶稣基督为着咱定死伫十字架顶，自然就安怎？你无法度通甲咱的主上帝。所以，这就是上帝听正兄弟姊妹。疼咱，为着疼咱，所以收赐耶稣基督予咱。这就是牧师时常咧讲，耶稣基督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，流出他的宝血，洗净我们的罪，让我们得以重新在神的面前。因为耶稣基督复活了，复活的生命让我们的生命重新得以被拣选。弟兄姊妹，唔通袂记得。你生命问题，这个问题是你甲上帝建立好好的关系真要紧的动作，就是你爱甲主建立美好的关系。弟兄姊妹，你安怎做？来，我们一起说：我要问好问题。我要问好问题。我书记看有一本册吼，叫做《天下杂志》出来吼，伊讲。好问题，建立好关系。我才了解吼，原来啊，人甲人的中间有真侪问题，因为无好的问题吼，产生关系拍歹。就是讲，你问出来问题，你对这个环境，你对这个制度也好，你对这个政策也好，有啥物款的意见想法，你要想办法，互你所讲的话是安怎，是变做好的问题啦。当然，每一个人的意思，拢有伊足简单的。我牧师啊，靠我复杂要创啥？啊，我人就是安尼直接讲就好啊咧。我是在一个牧师嘛吼，伊吼真爱讲话，啊足爱安怎直接的讲话，讲足直的。我甲即个牧师妈讲，我讲某咪啦，你敢知影你所每一摆甲我讲问这问题吼？拢是你家己所造成的，你敢知影？所以，弟兄姊妹，好的问题你若问了好，自然就安怎？自然互迄个关系、迄个环境，袂因为你一句话安怎受大影响。所以，弟兄姊妹，问对的问题，比答对答案安怎更有威力啊！我们要去问对的问题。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我们跟上帝的关系有没有达成？假如有的话，那何必那么在意呢？你爱在意这件代志吗？昨牧师足感动的一项代志，咱有一个，咱今仔日咧洗礼，跟阮伫遐咧讨论的中间，最后所有的同工一句话甲我讲：牧师，你感觉这位？会当受洗，你的决定吧。我感谢主，因为这是啥？这是信心所互每一个人讲有一个共同的意识，清楚知影，这是我诚做属灵伫上帝的路谱，我会当看见一个人的生命，伊需要这个福音，会当互伊做这个决志，是一个真要紧的动作。弟兄姊妹，兄弟姊妹，咱每一个历史的面头前，咱拢做伙。要领受今仔日甲主同做道的这个圣餐，这个圣餐
毋是一个我单纯来到遮食面包、啉即个酒、啉即个葡萄汁，然后就结束。互使期待每一个人，当你领即个圣餐的时，你会当搁一摆伫主的面头前认罪。认啥物罪？我按下一个。没有，好。认啥物罪？歹势，第一个，当你领受更新生命、真理活命的话、圣经的话了后，你要创啥？当咱若无做到，咱就好好伫主的面头前认罪。上帝通过伊的话，搁一摆要甲咱讲话，咱明明讲知影，但是咱就偏偏就无要做。我每一摆等我看圣经看了，我就感觉讲，这我敢有做到？主啊，怜悯我，赦免我。第二，咱来定心甲主订定一个新性的约，毋是讲你已经洗礼啊，你就无需要做这个动作。你每一摆，当你行这个甲主同做道的礼典的中间，你就爱避白变。你甲主搁一摆来利用，甚至你爱甘心乐意、愿意奉献来军队伊，这拢是利用。所以当搁一摆甲主同做道的时，你爱安静，毋通讲你边仔人交谈，你好好安静伫主的面头前，你慢慢看手机啊。这物件拢是引诱，这物件拢是影响你甲主直接的关系。你有兄弟姊妹，美国有一个还未废除这个奴隶制度一段时间，一个美国的前总统叫做林肯总统，伊有一摆买了一个奴隶，即个女性的奴隶，伊后来呢，伊的目的就是要放伊，会当甲买来了，然后甲伊放，互伊一个自由，放了他，买来以后然后把它放，这个女奴呢，这个罗公呢，伊唔知影为虾米林肯为虾米要甲买，俩做讲伊可能只不过甲当做是一个货物安尼买，但是这个林肯总统呢，为着付出这个代价。也要轻易自由以外，伊后来就对伊讲：，伊讲你自由啊啦，你自由啊啦，你会当走啊。请问，那这是你这个女仆她怎么样？她有马上走吗？她不相信，她就在那里说：，我真的吗？我真的自由了吗？我可以去任何我想去的地方吗？林肯来讲，你当然会使。这个女仆咧，伊回答一句话，伊讲啥？伊讲先生，如果你讲的是真的，我自由啊，安尼我愿意留伫你的身躯边，服侍你，直到我死。你兄弟姊妹，相信上帝互咱入捌伊，嘛亲像安尼的故事内底即个罗卜共款。你有自由无？你得自由，信主是你人生的自由，但是咧，你开始就爱亲像这个罗卜共款，伊真实感触到原来伊的自由会当来为着这个啥主人啊。所以，弟兄姊妹，这个主人就是咱的上帝，疼咱遮尔啊深，伊疼咱遮尔啊深，互咱的人生的生命得着饱，互咱的生命品格得着改变。互咱开始结果子，当你开始愿意为着主来付出你的生命，自然你就法度通互即个经济安怎开始富裕结实，甚至生活最多。弟兄姊妹，愿上帝亲自用伊的话来祝福咱，帮助咱，互咱专心伫主的面头前，嘛，搁一摆，咱会当做伙为着遮个咧受洗的兄弟姊妹来祈祷，求上帝赐福因。互伊毋是干那做一时一刻的一个感动，不是一时的感动。每一个人，待会牧师有机会介绍他们的时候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为他们祷告，让他们每一次决志的时候，再一次能够立定心志，一生能够遵照神的道路去走。我相信，当你决志的时阵，因的生命上帝自然已经开始咧甲伊启动。
所以弟兄姊妹，这是上帝互咱真大应允，愿上帝赐福咱大家，咱做位阿爸来祈祷。听阮的阿爸爸，阮的上帝，主阮感谢你，多谢你用你宝贵的话语来丰富阮的生命，爱阮就时常靠主得胜，因为阮清楚知，若无透过耶稣基督，阮袂会做啥物，因为伊是阮生命的道路，是阮生命的帮助，是阮一生的倚靠甲救主。恳求上帝你亲自帮助阮。当阮搁一摆来到伫你面头前，阮毋若领受，也互阮谦卑顺服主伊的心意。阮当心伫你面前，恳求上帝你赐福阮有智慧，伫阮的生命中时常问对的问题，时常针对即个对的问题，付出阮的心力来分对主伊的脚步来行。阮相信你要伫阮所做工顶里，称做好搁一种的祝福。互阮所献诚做你的欢喜，阮当心伫你面前献上阮的祈祷，恳求靠主耶稣名来求。阿门。